嘿，大家好，现在是早晨的6点，然后今天要去趟长春。现在温度是10度左右吧，然后还是有点凉的，然后也把外套穿上了。今天有点早啊，早上我应该是5点半我就起来了，然后现在6点就准备去车站了。然后今天还是坐地铁，还是一样的路线，地铁。前面不知道能看到吗？最前面就是地铁站。其实我家离地铁站还不是特别的远，基本上走个5-6分钟就到了。一般出门的话，我基本上都定到沈阳北站，从沈阳北站出发，然后坐地铁也不用出站，直接就到这个站里了，还比较方便的。早上空气还是挺好的，虽然就是有点凉，但空气还是不错的。然后人也不是很多，我估计这个点儿地铁里头人应该也不多，而且我这个只坐2站，很快就到。到地铁口了。镜头一转，突然就骑上电动车了。刚才我坐上地铁，突然发现一个问题，我忘带身份证了，所以说我又下了地铁，回家去取的身份证，然后赶紧骑小电动车，也不知道能不能赶上了，那赶紧过马路了，赶紧去车站了，到北站了，还有20分钟，进站应该没问题了。太惊险了！坐上地铁才发现忘带身份证了，赶紧下来，然后又回去了，取的身份证。其实还是骑这个小电动车还挺快的，好像我用了不到20分钟就到北站了。下次其实着急的时候也可以骑这个小电动车。在这儿给他喝吧。已经到候车大厅了，这个还是挺快的。我今天本来以为我可能是要赶不上了，但是还行。这个小共享电动车还是挺快的，大约从我下地铁，然后再回家，然后再到沈阳北站，只有用了大约20分钟，然后赶上了。现在大约还有10来分钟吧，就能上车了。然后现在等一下吧。下站台下楼梯就是我坐的车厢，11车。到长春了，到长春站了，准备出站，坐1号线。地铁1号线。
这面下走错了。大型的扫地机器人。将物品塞入门缝中，以防刮伤。对您的支持表。繁荣路下车，到地方了，准备开始干活了。哎，今年长春这个天气也很好，非常的好。准备开始干活了。上午的活干完了，然后中午来到这个长春，这也不知道是什么地方，反正旁边全是这个做汽车配套的这个企业。哎呀，太荒了。然后旁边一个饭店都没有。然后我走了2公里，就发现了一个卖饼的，然后买了2张饼吃。吃完了，现在在这儿坐一会儿，大约2点吧，2点去干活。晚上6点回沈阳了，坐地铁回家，坐地铁了。